果你是在国外的话，这个问题根本不用讨论嘛。国外对这个行人的路权很讲究的啊，你这个一个人只要过斑马线，要过马路，不管有红绿灯没红绿灯的斑马线，车子一定都是停下来让那个人走的啦。只要那个人不是刻意要滑手机干嘛，要走不走的，不然正常的情况之下，哪怕他走得再慢，车子还是会停下来等他。你要过马路，你不用再过了提心吊胆，还要怕是不是别人车要不要让，会不会让什么的。这个我在我的直播里面有讲过了啊，我是建议可以有些比较大的路口啊，可以学国外啊，就是分两段式嘛。第一段行人的绿灯先亮，先亮个十秒钟、15秒钟，先让行人走到一半，然后走过了一半之后，第二段那个车子的绿灯开始亮的时候，因为人都已经走过一半了嘛，所以你车要转弯就可以直接转啊。那你人都已经走到一半，所以一要过马路，你人很快就走完了，对不对 ？Hello， 大家好，我是 Eric， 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哎，这几天看到一个新闻说，有人在机场要从香港转机啊，因为这个签证的问题啊没有处理好，所以导致于啊被这地勤航空公司的柜台啊和地勤人员啊，因为这个原因啊不让他上机，导致于他的行程延误。其实这个很多人可能常出国或是常出去，可能也都知道，但是说真的啊，毕竟哈，你有时候要出国，毕竟还是以当地那个国家的那个相关规定为主啦。每个国家每个机场的海关啊，这个它有一些相关的规定嘛，对不对？那你不能怪说这个航空公司不让你登机或怎么样，因为如果万一航空公司没有照该国的相关规定的话，你把这个客人载到那边了而不能入境，你要负责再把它，对不对？万一被遣返的话，你还要负责再把它载回来嘛。所以这个航空公司是第一关就会先类似协助确认啊，有没有符合相关的这些必备的一些文件和资料。所以在这边也跟大家提醒一下，有时候我们事先准备好，有备无患嘛，对不对？比较不会有万一行程延误到啊，或是不能登机啊，对不对？这得不偿失嘛。那可能很多人都知道，要出国除了护照之外啊，再来就是有些国家它也需要签证。那签证有分以下几种，第一种就是那个纸本签证。最传统的纸本签证，所谓纸本就是有时候早期是一张纸，一张它有盖一些印章啊，一些文件的一张纸，也有的是一张贴纸贴在你护照的内页。这种要办起来，毕竟要花钱啊，要花时间啊，算是比较不方便的。就有时候你可能要亲自去那个办事处啊，类似像以前的越南签证或泰国签证这种旅行社啊或什么才能办，比较花钱又花时间的一种签证啊。那第二种签证就是所谓的电子签证，顾名思义就是你不用再人工去这些办事处或去旅行社办理，而是你自己在电脑上网登录他的网站，输入一些资料，付款付费之后，你就可以列印出来一张签证。这种就是所谓的电子签证啊，好处就是你不用再花时间跑来跑去啊，上网填一填，最快可能5分钟、10分钟啊，他就会寄到你的信箱了啊。只是说这个还是一样要缴费，费用还是一样有费用，只是说它比较方便，就直接在电脑上面操作，对不对？你就会拿到电子档，只是这个电子档还是要列印出来。还有一种第三种就是落地签，落地签就是说到了当地之后，过海关移民关之前，它有窗口可以办理，就是落地，顾名思义就是降落之后，你还可以再办理签证。当然这个还是要缴费，只是说如果赶时间的话，你可以去，然后当地再落地签。只是如果当天人多啊，排队可能也会排比较久，就是也要花一些时间，有时候不确定性比较高啊，所以如果能先办好，应该还是会比较保险一点啊。然后再来第四种就是我们所谓的免签证嘛，其实免签证还是有分一种，免签证是完全不需要签证，就买了机票就可以去了，像那个日本、韩国、新加坡、马来西亚，免签证有的有分有14天啊，有30天啊，有90天等等，依每个国家规定不同啊。但是还有一种免签证是，虽然它是免签证，但是你还是要先上网先填一些资料，类似像香港，如果你没台胞证，就是你要先填一个类似入境的一个通知旅。有的一个通知书啦，一张很简单的表格啦，但是这个动作你还是要做，那这个是不用钱，这是免费的，只是说填完有的还要列印出来，这个虽然它是免签证，但是它还是需要先事先去登录输入一些资料。所以我们一般的旅游啊、观光啊、短期停留的签证大概就分这几类，这种有时候会变，这个有时候它也会调整，随时会改变，所以建议是你要出发前，你确定要去某个国家之前，最好事先上那个观光
官方网站啊，入出境的这个相关的网站，先确认一下，看要是不是要准备或需要什么填这些什么东西，这个都先准备好，到时候比较不会手忙脚乱啊。然后这边再顺便提醒一下大家，如果有些国家虽然它是免签证，但是不管它要不要签证啊，尽量建议还是把回程机票和那个住宿，那个你预定住宿的那个证明齁的纸本把它列印出来。有时候机场啊、海关啊，这个要看，虽然他不一定会看啊，但是如果万一语言沟通不清楚，或是说有时候通常你第一次去那个国家的时候，他会比较会稍微查核一下，他怕你是不是跑来就不离开啊，还是说逾期未归啊，所以有时候这种相关的东西啊，还是多引印一份啊，比较保险啊。因为有时候你不要想说我有电子档、我有手机网络什么，可是有时候你刚下飞机，那时候你也没网络啊，有时候你有些资料啊，没办法及时的，对不对？显示出来，所以这个纸本我觉得还是带着会比较保险一点。第二个还看到一个新闻，就是有某知名 YouTuber， 然后他去日本住宿订房的时候，他是订了好像是两间四人房吧，然后按照那个网站上面那个平台网站上面显示的住几个人都是一样的价钱，所以他并没有特地去标明住几个人，导致于现场人数和那个订购人数不一样的时候，被现场的饭店柜台要求加价。这个在我们台湾住宿哈，很奇怪，是通常对这个旅客的身份不会那么说那么确实去讲究啦，几乎很多时候大家有印象吧，几乎都是一间房间一个人代表一张身份证，登记完就没你的事了，对不对？但是通常在国外哈，很多国家包括哪怕欧洲或日本啊，哪怕是东南亚，他们是对这个人数确实的人数和个人的资料是很讲究，就是要确认的很确实就对，他要能明确的知道这间房间到底是住哪几个人住谁这样。所以像我以前还记得以前带团的时候，有时候在我们台湾认知是啊，反正我就譬如我这团16个人嘛，啊我就订8个房间，对不对？两个人一间嘛，啊就8个房间16个人啊，啊16个人我把名单传过去给你，反正你给我8个房间嘛，啊至于我要安排谁和谁，对不对？谁和谁住一间，那个我们自己知道就好了嘛，对不对？饭店也不会去过问到那么细。但是在国外啊，像日本啊，像东南亚，像菲律宾这种都是这样，你一定要现场护照拿出来，譬如说201号房是住这个和这个，他就是要确实登记是 A 和 B， 那202号房是住 C 和 D， 对不对？以此类推，对不对？但是没办法、啊、这个就是他们的要求啦，他们相关的一些也有他们的规定啦，啊这个我们就尽量配合嘛，啊还有这个人数也是啊，因为人数有时候、我们说这样啊，你觉得是问题不大啊，那可能别人他们的，因为别人有些国家他对这种入住的人员掌握，他那个确实的人数他要求相关规定比较严一点，这个我们就只能怎么样配合啦，就真的你也对啊，入境随俗没办法啊，你去到别人国家能配合别人相关的规定嘛，对不对啊？所以这个你事先在订的时候就尽量确实啊，真的是比较不会有问题啊。这其实有时候因为有些饭店还会先预刷一笔类似押金那种，他是先预刷、啊、然后你退房的时候确认你房间没有问题没有破坏的话，他是会再刷退，类似这种啊。啊这个其实不管刚刚讲的那个签证的问题也好，航空公司的问题也好，这个住宿问题啊，很多很多大家会产生的误会和纷争，就是因为源自于那个观念的不同啊。那个你要讲说谁对谁错，也不是说怎么样，因为大家如果常出国的话，就会觉得有些别人做事的方式或是行为或思想思考方式，你会觉得很奇怪嘛，对不对？你像日本有些吃饭什么的，他因为要先点一杯饮料或啤酒什么的、啊，对不对？这个你说你不要也，当然也不是说不行，但是就是怪怪的嘛，因为别人的饮食用餐文化就是这样啊，就像他们不管吃拉面吃烧烤什么都是配冰水嘛，那、啊、你会觉得很奇怪，冬天那么冷还在喝冰水，可是别人对他由来已久的文化就是这样啊，他们可能也会觉得很奇怪，你们喝水怎么不加冰块，对不对？那又好像你去香港，香港澳门反而是变加冰块冻饮啊，就像冻柠茶啊，这个冻鸳鸯啊什么这些反而要加2块钱港币，对不对？这个你也会觉得很奇怪、啊、为什么台湾不是所要饮冰块，反而冰块加了一大堆，常常不是常在说哇，一杯里面有半杯都冰块，可是港澳别人反而是你要喝冰的，是不是你要喝冰的要加钱哦、喔？你加冰块要加钱哦、喔，对不对啊？所以这个每个地方的文化啊，这个冲击不一样啊，就像你去菲律宾啊，菲律宾人吃炸鸡麦当劳肯德基一定要配白饭，对不对啊？这个你怎么想也就会觉得很奇怪啊，吃炸鸡汉堡不是就配薯条就好了吗？为什么？对
为你会觉得要配白饭很奇怪嘛。啊，站在他们的思维，他们会觉得你奇怪啊，你吃麦当劳炸鸡竟然不配白饭，你才奇怪，对不对啊？所以像有些国家他买火车票啊，这些他是要证件去买的嘛，就是类似实名制这种，你要订火车票，要买火车票什么的，你要拿护照，你要拿身份证才能买啊。你不像我们台湾是随时都可以随便买，对，每个国家的民俗风情，它那个状况不一样啊，这个不用去纠结说谁对谁错，或是谁好谁不好，就是我们去了当地，我们就顺着当地的这个方式融入当地的感觉嘛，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不好？啊，再来第三个就是最近很红的那个行人过斑马线的这个话题啊，这个话题吵了已经由来已久了嘛。各位想想看，如果你是在国外的话，这个问题根本不用讨论嘛，国外对这个行人的路权很讲究的啊，你这个一个人只要过斑马线，要过马路，不管有红绿灯没红绿灯的斑马线，车子一定都是停下来让那个人走的啦，只要那个人不是刻意要滑手机干嘛，要走不走的，不然正常的情况之下，哪怕他走得再慢，车子还是会停下来等他。你要过马路，你不用再过了提心吊胆，还要怕是不是别人车要不要让，会不会让什么的，这个我在我的直播里面有讲过了啊。我是建议可以有些比较大的路口啊，可以学国外啊，就是分两段式嘛，第一段行人的绿灯先亮个10秒钟15秒钟，先让行人走到一半，然后走过了一半之后，第二段那个车子的绿灯开始亮的时候，因为人都已经走过一半了嘛，所以你车要转弯就可以直接转啦、啊、那你人都已经走到一半，所以一要过马路你人很快就走完了，对不对？你就不会就像那张画画一样，像现在就是因为一堆车想要转弯，然后等你在那边过那个马路啊，你一过了30秒，然后那个车好不容易等了一个红绿灯，只能过一两台车。这个不管站在行人的立场，或是那个驾驶人的立场啊，可以参考国外这个方式啊。我觉得对于用路人和那个驾驶人、行人啊，这些都会情况都会好很多啦，就不用大家为了在那边这个现象而观察过很看到好几次了啊。你那公车要转弯，整个红绿灯都转不过去，对不对？这个你把红绿灯、行人的红绿灯跟那个车子转弯的红绿灯那个秒数大概错开一下，我觉得状况就可以改善蛮多的啦，好不好？提供给大家参考。